新婚次日，婆婆拿出一张30万的欠条。既然结婚了，就是一家人，咱们一家人勒紧裤腰带省省，很快就能把债还完了。我扭头问新婚丈夫：“你什么意思？”我妈说的对，他们年纪大了，咱们尽孝的时候到了。我笑了，好吧，不就是还账吗？这年头谁还不欠点钱呢？亲爱的朋友，你好呀。此刻的你，是刚结束了一天忙碌的工作，正窝在沙发里放松，还是在某个安静的角落，想暂时逃离外界的喧嚣呢？无论你身处何方，此刻请试着放慢呼吸，欢迎来到心灵小书馆。这里没有厚重的典籍，没有复杂的理论，只有一本本藏着温柔与力量的小书，和一段专属于你的与心灵对话的时光。喜欢我的朋友，欢迎点击订阅分享。那我们故事开始。说实话，婆婆说这话的时候，我是有点懵的。谁家的好人结婚第2天就给新媳妇30万欠条的啊？我和赵毅是相亲认识的，见面前没人把他吹得天花乱坠，见面后他也刚好常在我的审美上，为人老实，没有不良嗜好，谈了半年，各方面都觉得不错。做完体检后没问题，两家就将婚事提上日程。原本以为月老终于良心发现，给我牵了条好线，不曾想这才新婚第2天就给我这么大一个惊喜。我扭头看向赵毅，老公你觉得呢？赵毅想也莫想，就开始对我疯狂地展开，老婆你快谢谢妈，他这是把你当成一家人了，不是一家人他怎么好意思让你帮着还债？我忍着火，挤出一丝难看的笑，你的意思是我还要谢谢你们喽？他一把揽住我的肩，笑得像个傻逼，谢什么谢？一家人那么客气，干什么？我深呼吸一口气，继续问他，可是老公，咱们刚结婚，手里也没有多少钱，怎么还啊？听我问完，他立马笑了，你1个月15000，我1个月8000，再加上你爸妈的养老金12000，咱们省着点花，1个月5000足够了，剩下3万用来还债，这样10个月就能把账还完了。呵呵，说实话，我真的破防了，这惦记我不够，连我爸妈的养老金都惦记上了，这哪里是结婚啊？这是借着结婚的名义打劫啊！原来人气到极致，真的是无语。此刻我真的一句话都不想继续说了。见我脸上的笑容消失，赵毅急忙问我，怎么样菲菲？我这个提议是不是不错？这样既能让你快速融入到我们家，还让你落下一个贤良淑德的好名声。呵呵，去你妈的贤良淑德，去你妈的好名声。我妈说，我从小生活在蜜罐里，没吃过什么亏，这不，一下子将亏吃了个够。不过，这亏想让我心甘情愿地吃下，也得看看赵毅他们一家有没有这个本事。这么大的事，我回去跟我爸妈商量下吧。这还商量什么啊？婆婆还想继续说些什么，被赵毅拉了一把闭嘴。赵毅憨笑，对，确实得跟爸妈商量下。我相信爸妈那么明事理，他们一定会答应的。哟呵，还屁你妈哟呢！我回家的时候，爸妈吓了一跳，这咋才结婚第2天就自己回来了？赵毅呢？没跟你一起回来？你们吵架了？我妈急得连着问了一连串的问题。我坐在沙发上，沉默不语。赵毅不来，当然是因为他不敢来啊，他是心坏，又不是傻。我妈气得一巴掌拍在我背上，你说话啊，你这是要急死我吗？其实，我只不过是在想想怎么组织语言，毕竟，这是实在奇葩到超出我们家的认知。赵毅他妈，今天早上给我一张30万的欠条，让我帮着还债。啥赵姨妈？那是你婆婆。我妈不赞成地看着我，等她意识到我说什么后，嗷一嗓子便开始破口大骂。你说啥？那老妖婆说啥？
我把赵毅和他妈的话原封不动讲给爸妈听，他们听后张大嘴巴，惊掉了下巴。我爸不停抠着耳朵，怀疑自己听错了。赵毅的意思是，你的工资帮他家还债，我和你妈的退休金也要帮他家还债。我点点头，老刘同志，你的理解能力不错，把谁当傻子呢？才结婚第2天就给新媳妇30万的欠条，有他们这么做人的吗？彩礼就给了2万，却暗示我们给5万的改口费。现在刚结婚就算计上我们一家了，不行，我得找他们去。我妈听完，脸气得像个红彤彤的大包子，嘴里急赤白咧问候赵毅一家。我爸冷笑2声，拽住提着刀准备冲到赵毅家的我妈，问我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冲着爸爸狡黠一笑，嗨，这年头谁还不欠个钱呢？还呗。我将计划给爸爸讲了下。下午回去的时候，我手里就多了一个欠款100万的欠条。赵姨那么孝顺，我想她应该不会拒绝吧。晚上我回去的时候，婆婆准备了一桌子好菜。赵姨一见我，立马笑盈盈地接过包。老婆怎么样？爸妈同意了吧？我笑着点了点头，当然了。我爸说我真的嫁对人了呢。结婚前他就看出来你是个孝顺的。真的？赵毅不敢置信地愣在原地。原来他也知道这件事奇葩到让人难以置信啊。吃饱喝足后，婆婆问我，那菲菲，既然你爸妈都同意了，什么时候把这个月的退休金打过来啊？打11000就行，给他们俩留1000块钱，吃点好的，别让他们亏待自己。呵，一个月5000块的生活费，合住是他家4000，我爸妈1000啊。我爸妈的退休金。我装傻道。赵毅点头，对啊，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我笑了笑解释，老公你误会了，我爸妈很赞成咱们为老人还债，不过我爸妈这里也有点欠款，刚好咱们一起还了。赵毅接过欠条，瞳孔瞪得跟猫一样，什么？100万？赵毅和婆婆同时变脸。我装作一脸懵懂的样子继续道，怎么了老公？不是你说的吗？老人年龄大了，到咱们尽孝的时候了。我冷下脸，还是你说你的孝心只属于你爸妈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赵毅脸上的血色尽无，丝毫不见刚才得意的喜色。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爸妈欠的钱怎么能轮到赵毅来悬？婆婆现占不到便宜，还要反过来被占便宜，立马破防了。还好，赵毅还有点理智。菲菲，爸妈怎么会欠这么多钱？我叹了口气，哎，前几年买房装修房子，给咱们装修房子，这不都是钱吗？我爸妈哪里有这么多钱啊？都是借的，他们本来还发愁怎么悬，现在好了。老公你这么孝顺，一定不会不管我爸妈的吧？赵毅那张脸笑得比哭还难看。她和婆婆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显然是憋了满肚子的话要说。我拍拍肚子，擦了擦嘴巴，笑得一脸单纯。老公你和妈慢慢吃，我去遛遛弯。出门前，我将手机录音功能打开放在玄关，悠哉悠哉地下楼了。散步回来，我拿着手机溜到厕所，戴上蓝牙耳机。赵毅的声音率先从耳麦中传出，妈，看来刘飞爸妈的钱是没指望了。婆婆愤恨地将碗摔得叮当响，我看她就是装的。咱们一说让她还钱，她立马就拿了张100万的欠条，谁知道那欠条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赵毅，那现在怎么办？婆婆，算了，就让那2口子把钱带到棺材里吧。刘飞的钱握在咱们手里就行，等那2个老家伙一死，钱不还是咱们家的？赵毅沉吟片刻，那他爸妈那100万怎么办？万一让我帮着悬，他们想屁吃，还想让我们帮他家还钱？做梦！我有的法子是让他们心甘情愿将钱给交到我们手里。
我攥着手机，很想冲出去将马桶里的屎扣那老妖婆头上，但想想又算了，一来太恶心，二来不占理的事我不做，我看他们才是想屁吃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怎么心甘情愿地让我爸妈将钱交到他们手里。回到卧室，赵毅拉住我，翻身就要上来，我腿一顶，杀猪般的声音穿透暗夜。赵毅来莫来及发火，我赶紧道歉，对不起啊老公，我刚才在为家里的债务发愁，一时间忘了是在家里，没觉察到是你，我还以为是哪个不要脸的王八蛋呢。赵毅捂着裆，讪讪道，别想那么多，看着30万，其实也没多少，咱们努力几年就还清了，还有我爸妈那100万呢，你忘了老公？我假装不悦，沉下脸，赵毅，你那么孝顺，不会不管我爸妈吧？是你说的，结了婚咱们就是一家人，我爸妈也是你爸妈啊。对，他猴急的又来抱我，被我一把推开，一下子背那么多债，我心烦得很，赶紧睡吧，连着拒绝了几次。赵毅也没了兴致，有些埋怨的一头蒙住被子，睡在床边边，与我隔开距离，刚好合我的意。次日清晨，卧室门顿一声被人撞开，几个男人凶神恶煞堵着门。赵毅，还钱！我吓得猛地弹起来，捂着咚咚咚跳个不停的心脏，这怎么回事？赵毅不紧不慢坐起来，恍惚了一会儿道，老婆，那30万就是借他们的，原本说1个月还3万，10个月还完，现在不是你爸妈那里的钱拿不到了吗？他们可能觉得我不守信用。他说完，微微侧目，观察我的反应。门外婆婆探着身子，一双鸡贼的眯眯眼幸灾乐祸地看着我。我心下了然，这就是他们让我乖乖拿钱的办法。你们想怎么样？反正穿着睡衣呢。我一把掀开被子，下床走到那几个人面前，直视着他们的眼睛问道。那几个人一时愣了，对望鸡眼后凶狠道，怎么样？欠债还钱？天经地义。我倏地笑了，对，没错，但还不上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鸡人突然有些不知所措，他们不停地用余光求助赵毅和婆婆。婆婆嗷一嗓子，我们肯定想办法还钱，你们千万不要砸我们的家啊！几个壮汉突然得到指示，异口同声道，不还钱我就把你们家砸了，你们一天消停日子也别想过，是吗？我扒开他们，从工具箱找来一把锤子，递给其中一个男人，给，砸吧。啊！那个男人突然慌了，赵毅和他妈也愣了，接着，别愣着！我冷喝一声，男人吓得立马接住锤子，扭头看向赵毅他妈，砸吗？婆婆那老妖婆眼珠子咕噜一转，哭得凄凄惨惨，你们先走吧，我们会想办法还钱的。我儿媳妇娘家有钱，她爸妈肯定不会见死不救。几个男人如释重负，放下锤子就打算走。我一把拉住其中一个男人道，要不你们还是砸吧，我爸妈还欠了100多万，替他们还不了一点，赵毅还得帮我爸妈还钱。我拿起锤子，又将锤子塞到男人手里，快点砸，赶紧的。男人将锤子往地上一扔，不砸了，不砸了，钱你们赶紧想办法。话一说完，他们落荒而逃。不一会儿，婆婆就接到电话，她耳聋，喇叭声音大的就跟公放差不多，大姨，你家的活儿我们接不了啊，赶紧把今天的钱打过来。两清了。我也装耳聋，扭头看向赵毅，老公我厉害不？就凭他们也敢跟我斗？赵毅脸色难看异常，你就不怕他们真砸？我摇摇头，我就怕他们不砸。哎，算了，以后看来还得我亲自动手。结婚第3天，新媳妇要回门，
赵姨什么都没准备不说，婆婆还要跟着一起去。经历了结婚第2天就给30万欠条的骚操作后，我对他们提出的这要求已经不觉得奇怪了。中午，3个人空手敲开了家里的门。来之前，我给我妈发了个资讯，让他们做好心理准备。我妈也很给力，回门宴一个亲戚都没请。中午饭只准备了1锅大米粥，外加1盘咸菜。见到赵姨妈，我妈装作很诧异：“哎呦，亲家，你怎么来了？”回门宴婆婆跟着回来的，这还真是大姑娘上轿。我头一回见啊。婆婆脸色不愉，顿了一下，随后笑眯眯地拉住我妈的手：“这不俩孩子结婚了，咱们做亲家的不也得多走动走动吗？亲家这是不欢迎我啊？怎么会？你来我欢迎还来不及呢，快坐快坐。”她扭头喊我爸：“老刘，亲家来了，快点端饭。”我爸在厨房应道：“好嘞。”不一会儿，几碗白粥和1碟咸菜就端到桌上。我爸一屁股坐在椅子上，热情道：“吃吧，吃吧，招待不周，还请见谅啊，亲家。”呵呵呵，没事，没事。赵姨和他妈对望一眼，脸抽得跟得了面瘫一样。饭还没吃，我妈突然拉住赵姨的手：“小赵儿，你可真是个好孩子啊！我听菲菲说，你要帮我和你爸还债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我就菲菲这一个女儿，以后你就是我半个儿子了。”婆婆抓着筷子的手一抖，筷子掉在地上。我妈继续说道：“这样啊，你1个月8000，每个月给我们打7000就行，剩下的钱自己买点好吃的。年轻人，别舍不得花。还有你爸，常年在外工作也不容易，他1个月给我们6000就行。”我妈说完，又看向婆婆：“老姐姐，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一家人尽得往一块儿使。你今年才57，还能再找个活儿干。我听说现在保姆1个月干得好的上万呢，你也别在家闲着，赶紧找个活干，1个月给我们5000就行，100万看着多，几年也就还完了。”婆婆捡起筷子顿一下摔在桌子上，脸黑得跟锅底一样：“你们疯了吗？凭什么让我儿子帮你们还债，还惦记上我和他爸的钱了？你们要脸不要脸？”我妈冷笑：“你们也知道不要脸啊？这话不是你们昨天跟菲菲说的吗？赵姨，你什么意思？”我冷着脸看向赵姨：“不是你说的吗？结了婚就是一家人，一家人不就该互相帮助吗？”赵姨被我问住，扭头看向他妈。婆婆气得像个开水壶，呼呼往外冒气：“这能一样吗？你是嫁到我们家，不是我儿子入赘，你还知道不是入赘啊？不是入赘，你惦记我闺女钱不够，还惦记我们老2口钱，你怎么那么不要脸啊？谁不要脸？谁不要脸？你们家就刘飞一个闺女，以后不都是她的？她的就是赵姨的，就是我们老赵家的。”我扭头看着赵姨：“你也这么觉得吗？”赵姨沉默片刻，毅然点了点头。我忍不住笑了，我就不该期待的。我原本还想再给他一次机会，谁也不想刚结婚就离婚，但他就是不争气。离婚吧。啊！赵姨慌了，无助地看着他妈。离婚？赵姨他妈厉声吼道：“你吓唬谁呢？结婚3天就离婚，我看你们家嫌不嫌丢人？再说，你都是跟我儿子睡过的破鞋了，我看谁还要你？你说谁破鞋呢？你再说一遍，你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！”我妈人高马大，为人泼辣，二话不说，上去一拳将赵姨他妈撂倒，骑上去左右开弓。赵姨想要上去帮忙，被我爸一个眼神吓住。赵姨过来拉我：“菲菲，快让你妈别打了，伤了2家的和气。”我拽住我妈，倒不是怕伤了和气，而是打伤了赵姨妈还得花钱，更怕累到我妈。这在赵姨和他妈看来，
却是我害怕和他离婚。他脸肿得跟猪头一样，得意地看着我笑，刘飞，立马带着你爸妈跪下跟我道歉，否则我就让我儿子跟你离婚。我再次看向赵毅，你怎么看？赵毅点点头，小声道，我听我妈的。和我冷笑一声，一个大逼斗抽赵毅脸上，你他妈的早点说你是个妈宝啊，奶都末段结什么婚啊，恶心谁呢？赵毅被我打懵了，一脸不敢置信地捂着脸，你打我？婆婆身上哪里也不疼了，疼一下站起来，像个老母鸡一样将赵毅护在身后，你凭什么打我儿子？不然呢？我皮笑肉不笑道，难道打你？我才不那么傻呢，打你犯法，打赵毅顶多就是家庭矛盾。婆婆哑然，突然抓住了重点，你妈她打我，我要报警，让你妈坐牢。我嘿嘿笑了，指着我妈胳膊上的擦痕，谁看到了？你们那顶多算是互殴，只不过你没打过。赵姨妈快气死了，胸口起起伏伏，她冲赵毅喊道，儿子，你也打他，往死里打，反正只是家庭矛盾。这回轮到我爸笑了，小时候他就对我说，女孩无论什么时候能依靠的就只有自己，为了避免以后被人欺负，从小他就让我学习散打。散打太苦，我不止一次抗议过，不曾想今日终于派上了用场。不过为了保持淑女形象，我从来都没有跟赵毅说过。我突然有点期待，赵毅那个怂包到底是没有动手。婆婆一气之下揪着赵毅的耳朵走了。我妈坐在沙发上，眼睛红了，我闺女怎么这么倒霉，嫁了这么个东西，这才结婚就这样，以后的日子可咋过啊？爸爸一向心疼我妈，没好气地瞪我一眼，看看你什么眼光？我不知道是谁一年催婚80遍，要不我也不能这么仓促结婚啊。现在又是我的错了。老刘虽说更心疼我妈，但也心疼我。哄好我妈后，他问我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的目光在爸妈脸上圈寻片刻后，小声道，我要说离婚的话，你们会觉得丢人吗？爸妈对视一眼，舒了一口气，我们就怕你嫌丢人，不肯离婚。嗨，既然我们一家3口目标一致，那我就没什么后顾之忧了。那我先去他家，将离婚的事提上日程。我妈一把拉住我，那么急干嘛？吃了饭再走。不一会儿，8菜1汤端到桌子上。我妈，赵毅一家太不是人，要不高低也得叫上你姑你舅他们摆上几桌。我边吃边应，确实，他们一家就配吃咸菜。要谈离婚的事，吃完饭我就回去了。走到赵毅社区单元楼楼下，几个老太太边看我边谈闲话。等我走近了，他们把脸扭到一边，立马噤声。我走过去后，他们又围起来看着我嘀咕。我这个人最受不了委屈，直接走过去打直球。各位大姨各位奶奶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们刚才的交流对象应该是我吧？看你们的表情不像说好话，请问我怎么住个位了吗？他们连连摆手，没有，没有，我们没事。说你干嘛？我笑笑，那好吧，谁要偷偷说我？儿子不育，女婿出轨，孙子孙女考试次次59哦。我刚说完，这些老太太就破防了。怪不得你婆婆说你恶毒，果然没有说错。就是刚结婚就逼着自己老公婆婆给娘家还债，不要脸，要死哦！还打婆婆，也不怕遭天谴。我了然，看来赵姨妈在我家吃了亏不甘心，故意败坏我的名声。我哪里是肯吃亏的人，立马掏出赵毅和他妈的聊天录音，不就是家丑外扬吗？搞得跟谁不会一样。录音放完，刚才义愤填膺的老太太们面面相觑，其中几个也是有女儿的人，话题中心人物立马换成赵毅一家。真不要脸，
才结婚就让女方还债，哪有这样的人家？姑娘，结婚他们给了多少钱彩礼？2万。赵毅的改口费也是2万，这空手套白狼啊！陈春兰平时喜欢占小便宜就算了，没想到连自己儿媳妇的便宜也要占。啧啧，这谁嫁到他们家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。说话的人突然捂住嘴巴，有点不好意思，那个，姑娘，我没有其他意思。我摇摇头，没事，遇上他们的确是我倒霉。目的达到，我拍拍屁股走人。真理必须掌握在正义的一方。回到赵毅家，发现公公回来了。我一进门，一个玻璃杯飞来，我躲过去，杯子在我脚下碎成渣。他怒喝一声，给我跪下。说我吗？我指着自己，语句中带着几分戏谑。不是你难道还是我吗？他瞪着眼珠子，恨不得将房顶给掀了。我拉了一把椅子，往他面前一坐，你跪吧，反了你了。赵毅他爸抄了一根棍子就要打我，我本想反击的，但想了想还有更好的方法解决。我3步并作2步，扭头就跑。赵姨妈在后面喊，这件蹄子要跑，快拦住他。赵姨那蠢货拿他妈话跟圣旨一样，伸手就要拦我。我一脚踹到他裆上，趁他吃痛蹲下的空档，我打开门大喊，救命啊，家暴了，救命啊，公公打儿媳妇了，有没有人帮我报警啊？话刚喊完，赵姨家对面跟赵姨妈不对付的秦姨兴奋地打开门，举着手机，他俩一直都在争广场舞领队的资格。赵姨妈仗着自己腰身软，年轻几岁，可没少打压秦姨。这好不容易逮住机会，她兴奋的就跟天上掉钱了一样。哎呦，春兰，这咋回事啊？这新媳妇才进门你们就打上了，做人可不能这样啊！赵姨妈气得冲出来，别录了，别录了，把你手机收起来删掉。秦姨白了她一眼，我自己的手机，用不着你指手画脚。你拍我们家，侵犯了我们的肖像权，必须删掉。就不删？你以为你的话是圣旨啊？做梦！你删不删？不删。战场转移到赵姨妈和秦姨身上，看热闹的人越来越多。赵姨爸气得一张脸苍白，冲着我们吼道：滚回来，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！我摇了摇头，爸，你先答应别打我，我再回去。吃瓜群众们又举起了手机。赵姨爸沉下脸，闷闷地嗯了一声。我这才假装害怕的慢慢跟着他们回去。一进门，赵姨爸发疯咆哮：刘飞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想把我们家的脸丢光吗？我们家怎么就娶了你这么一个丢人现眼的玩意？我突然想起一句话，我才不要将嫁了个什么东西挂在嘴上，而是要让他们把娶了个什么玩意儿放在心里。这一刻，我想我做到了。赵毅轻轻拉了拉我的胳膊，菲菲，你跟爸妈道个歉，然后把工资卡交给妈，这件事我们就原谅你了。怕我反手扇了赵毅一巴掌，怒道：教你妈，你又打我，你有病吧？赵毅这泥人终于起了3分性。赵毅他爸和他妈眼里带着光，儿子，打他，往死里打。这女人不打就不老实，反正最多就是家庭矛盾，把他打怕。赵毅点头，跃跃欲试，我也是，反正就是家庭矛盾嘛。赵毅还没动手，我一脚把他踹趴下，他还没来及站起来，又被我踹了2脚。赵毅吓得大喊：爸妈，快拦住他，这女人要杀了我！赵毅他爸懵了，没想到他这将近1.8米的儿子这么不耐揍，拎着棍子想打我。我扭头，恶狠狠瞪着他，你动我一个指头试试？有了刚才那些录影，我就是把你打残了，也最多是正当防卫。哦，我散打学了10年，打你们一家3口都不在话下。
空气一瞬间静止。婆婆嗷一嗓子嚎啕大哭，这是造了什么孽儿？我们家娶了个这样的媳妇，让我老婆子死了算了，吵死了！我冷声喝道，狠狠踹了赵毅一脚。你踹我干嘛？我又踹他一脚，你有意见？刚才气焰嚣张的三人现在成了鹌鹑，觉得气出的差不多了。我开口道，赵毅，离婚吧。曾经我很珍视这段感情，也对未来美好幸福的生活充满了希望。可现实就是现实，它不但有诗与远方，也有狗血和一地鸡毛，好的坏的都得接受，面对坏的止损就行了。赵毅愣住，离婚？他眼中流露出不舍，毕竟我们在一起时也有过快乐的时光，若没有他家这些算计，我想我们应该会过得不错。刘飞，至于吗？不就是这点钱吗？要不是我弟女朋友怀孕了，急着结婚，我妈也不会这样。我怔住，呵，原来是这样。我爸妈体谅他，我们结婚只象征性要了2万的彩礼，他弟却要30万，就这还不满足，还想算计我们家掏钱，柿子专挑软的捏是吧？他见我不说话，继续道，你别闹了，我们不要你爸妈的钱了还不行？咱俩慢慢悬，刚结婚就离婚成什么样子？我苦笑，你永远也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。都到现在了，他还在觉得是我在闹。我没有及时反驳，给赵姨妈传递了一个错误信号。她觉得我怕了，儿子跟他离婚。我看他才结婚就离婚传出去，谁还要他？哼，都被我儿子睡了，还以为自己是小姑娘呢，让你拿钱是看得起你。他这话让我很生气，我生气，自然要有人承担后果。啊，你有病啊，刘飞，你又打我干嘛？我冷笑，一脚踩在他的胸口，离婚，否则我只要不爽，回家就打你，不服你也去练10年散打。说完，我不再理他，扭头回卧室收拾东西。我将属于我的所有东西打包好，叫了辆车。赵毅，这日子我是1分钟都与你过不下去了，你要不离婚，我有的是办法与你耗。当天晚上，我就回了自己家。赵毅给我发了100多条资讯，几乎都是在劝我要顾全大局，体谅他爸妈，唯独没有一条意识到他们错了。在他们的思维里，我嫁给他就成了他们家的所有物，我的一切都是他们的，我爸妈的是我的，约等于也是他们的。我只回了2个字离婚，就把手机调成静音睡了。次日，赵毅发来一个 Excel 表格，上面列了我们见面第1天到现在的每一笔开销。既然不过了，咱们就把账算清，一共35827，我给你抹个0，你还我35800就行。我是真的气笑了，这模算是吧？我花了1个小时，将能找到的记录列了出来，一共53000，还我5万就行。资讯刚发过去，赵毅的电话就打了过来。刘飞，你有病吧？改口费都算里面了，我那声爸妈不是白叫了，我都没跟你算改口费。呵，还好意思说。结婚前谈到改口费这件事，赵姨妈说我们结婚后赵毅就是我爸妈的半个儿，暗示我妈包个5万的大红包。我妈笑笑，将他们给的彩礼全包成改口费给了赵毅。结果他们倒好，红包倒挺厚，50张10块的，你都好意思把彩礼算进去，我有什么不好意思算改口费的？突然想起来还有10万的装修费和5万的家电，当初他们说房子他们准备，装修和家电我们负责，那时我是奔着一辈子去的，根本就没将人心想得如此复杂。朋友还隐晦地提醒过我一句，房子莫你名，别到时候你。我还嗔怒怪他，说什么呢？我和赵毅结婚后就是一家人，算那模清干吗？
呵呵，真是傻啊！我把他们当家人，他们把我当傻子。赵毅，除了那5万3，还有装修费和家电的钱，一共20。我那句万莫说出口，他啪的一声挂了电话。不一会儿，赵姨妈打来电话，1分钱没有。有本事你把家电拉走，把装修砸了。我叹口气，哎，终究还得我亲自动手。妈，装修钱打水漂了。我吼了一嗓子。我妈沉默，打水漂就打水漂吧，只要你能跳出那个火坑，钱都是小事。我点头，准备开干。当天下午，我几个堂哥堂弟表兄表弟在赵毅家门口集合。作为整个家族唯一的女孩，除了我爸妈，他们都把我宠上天。赵毅家觉得我是独生女，没有娘家兄弟当靠山，却不曾想我的靠山有10几个。我们敲开门，二话不说，直接开砸。赵毅爸已经去林市上班了，家里只有赵毅和他妈。他妈拦住这个，那个去砸，拦住那个，这个去砸。赵毅还没敢拦，就被一脚踹开。等砸完了，他们才想起来报警。远警来后，我将发票全部拿出来。远警同志，我砸的全是我自己的东西，发票全在这里，您看看。赵姨妈破口大骂，什么你自己的东西？嫁到我们家你都是我们家的。远警畏难，不痛不痒地教训我们几句，家庭矛盾好好调解调解，年轻人别那么冲动，东西砸了不还得买吗？你们说是不是？我们像幼稚园的小朋友一样，连连点头。您说的对，您说的对，是我们冲动了，以后不这样了。远景点点头，很满意我们的态度。倒是赵毅他妈纠缠着不放。几个远景眉头微蹙，大姨，人家的确砸的是自己的东西，这是人家的权利，还是好好想想，你们做了什么让人家小姑娘刚结婚就这么做吧。赵毅终于要脸了一回，脸红的拉住他妈。远景走后，我10几个哥哥弟弟围着赵毅警告，赶紧和菲菲离婚，否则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什么玩意儿？赵姨妈嚎啕大哭，离，这样的败家娘们儿我们家才不要，娶了你真是倒了8辈子的霉了。我拦住又准备发火的哥弟，能离婚就行，他愿意说什么就说什么吧。门口已被围得水泄不通，自此后恐怕整个小城都会传遍赵毅家的传说。领离婚证当天，赵毅不甘地叫嚣，刘飞，你说你这刚结婚就离婚，以后谁还要你？好好的日子不过非要胡闹，你要去跟我爸妈道个歉，再把房子好好装修装修，我就原谅你了，咱们还能继续过，你看怎么样？我，呸，过你妈！他嫌恶地瞪我一眼，我以前怎么不知道你这么粗俗儿？活该你刚结婚就离婚。我冷笑回枪，我要早知道你这么算计，我连恋爱都懒得跟你谈。装货。领完离婚证，不欢而散。赵姨妈像个祥林嫂一样，一有空就找人控诉我的斤斤计较、自私、恶毒。别人表面表示同情，扭头就跟别人骂他们一家活该。赵毅弟弟的女朋友听说他们一家的操作后，打掉孩子离了婚。据说女方是赵毅弟弟公司大 boss 的独女，他们一家本想借着金凤凰飞黄腾达，没想到最终被自己的骚操作反噬，鸡飞蛋打。2年后我再次嫁人，赵毅2兄弟连相亲对象都找不到了。赵毅喝醉了给我发信息，菲菲，我原谅你了，咱们重婚吧，我们不用帮我弟还钱了。我冷笑，回道，坐月子呢，别恶心我了，容易回奶。然后拉黑，一气呵成。今天的心灵小书馆到这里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，记得把这份温暖也分享给身边需要的人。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，让更多人能在文字里找到慰藉。
下一期心灵小书馆，我们会带着新的温暖文字与你相遇，不见不散呀，亲爱的朋友。